来到第四节的比赛，叶宇豪又是重新回到了场上。这边我们小梦也回来了，哎，这个球传的差挺远的，这倒是也没反应过来，就我旁边有人吗？小丁回来，小丁修了半节多时间，攒足体能逃上来。真的好在小丁三分线外感觉不好，是他呢，他那三分球今天要能都投进去啊，你关键对他的防守上面就有问题了，你这策略就不好赌了。24秒韦利出手晚了，莫泰尤纳斯，漂亮，再给到小梦，底角没了，偏了，天哪，这个球，小梦看看手，有汗啊，滑。叶宇豪厉害，打三分，啊，就像纯天然深蓝色麦丽素说的，第四节对面要上隐藏外援了，上海队要小心，对，这是最终 boss。第二次，感觉第一次。丁宇航今天三分球呢仅有八投一中，加罚也没中，这球迷真帮忙啊，这个属于第三节做了可能时间太长了，哎，手凉了。今天原神体育中心还是非常暖和的，因为外面很冷，今天这个暖气开特别足。行吧，徐婷打板出手的时候手上有点变形了，是嚯，王汝恒今天也真的敢投啊，王汝恒是因为什么呢，前面两个都中了，这是拿自己当丁宇航用了，外援有之前这个不经常跑体育的记者有时候写篇山东队的篮球稿子，说山东队确实是一支三外援的球队，丁宇航这名外援这还真说一堆，这因为小丁这个名字呢大家会一下会觉得他不是汉族运动员，他是标准的汉族运动员，他爸爸比较有个性，就给他起了个四个字的名字，就像我有南京有一个朋友给他们家孩子起了一个名字叫林宝坚尼，真就叫这名字啊，就我们都知道不能说第二遍这个名字，说第二遍这个变成做广告了啊，不能说第二遍，这个我们知道是一个汽车的那个品牌的港台译法啊。好球，终于有得分了，张兆旭的侧影，有内线，哎呦，这次确实是犯规，是曾文鼎，判曾文鼎吗？如果判张兆旭，张兆旭就第五次了，好，曾文鼎第三次，全队第二次，全队打上两次。吴老师这一节上来之后，主动攻的次数非常的多。嗯。莫泰尤纳斯在前三节比赛当中呢，拿下了21分和12个篮板球。这节现在莫泰尤纳斯再拿到2分，上海队打得很快，漂亮啊，造成了莫铁的犯规，莫铁第四次。莫铁来自于立陶宛，身高2米13，他在 NBA 呢打得不是特别成功啊，但是在火箭队其实他有一个赛季打得很好，然后
原来要签一个大约了，鹈鹕要给他一个大合同的时候，火箭突然匹配，然后最后又没签成，没签成，最后还是因为他的那个背伤的问题。对对对，他在2014-15赛季在火箭队打过62场先发，在28.7分钟之内可以砍下12分、6个篮板、1.8助攻啊，外加1次抢断，很全面。就你当他是一个打折版、折扣版的啊，双十一版的波尔津吉斯就完了啊。双十一版，我想说黑五版的，可能大家国内没有什么黑五的概念。反正外线时间不多了，3分钟有篮板。张春军其实对于前场篮板球的这个非常好，嗅觉非常的强，因为他原来是一个4号位出身。对，张春军，因为他是打大学篮球出来的，他是打大学篮球，他是练四啊。张春军在 CBA 起步于稠州银行队，在稠州银行打完之后呢，后来没有续约去了甲 B， 再之后跟着四川队升上 CBA， 拿到总冠军。丁彦雨航，这下呢，要说就是说蔡亮最后脚上啊，横移稍微慢了一些。原来换上了曾文鼎，换上了董华林，更加加强了一下自己对于后场篮板球的这个保护能力。超级大个阵容啊，两个2米10的队员。网友万杰 number eight 发来留言说，十几年前他一个同学名字也是4个字的，叫高尚崇高，厉害啊。小万哥又漏了篮板，脚下没投，这样的话还有12分的一个差距，刚才8分40秒，这一行又造犯规，还是造犯规，单打真厉害。上海队这时候今天其实为什么不给翟毅机会？翟毅其实打得不错，可以让翟毅再打一会儿，让翟毅上来防一会儿试试。董焕林打到5次犯规了，教练这个意思是打完了算？因为现在对方进攻的重点就是往内线突，今天因为整个山东队三分线外的手感不是非常的好。嗯，哦，这小丁今天罚球手感也一般，罚球也一般，4罚2中。是，金宝，好球，好球。啊，我们看蔡亮就是个馋啊，让弗雷戴特来防丁彦雨航，丁彦雨航直接投了，简单掩护，在你头顶上扔，真是万元钉啊！对，这是上海队需要注意的。上海队，我们看还是要换回曾文鼎。弗雷戴特还一个吗？好球，漂亮，外援对标啊！啊。弗雷戴特的父亲，他的父亲叫做阿尔弗雷戴特。哇哇，这步伐！聂宇航的小时候这球呢是王菲教练教的，他是王菲篮球学校出来的。哇，这个是坐在下面那个啊，他是他。我们说一下，基姆弗雷戴特的篮球不是他爸爸教的，他是他哥哥教的。他哥哥叫 TJ， 他哥哥说弗雷戴特从5岁的时候就用这小一号的篮球开始投三分了，5岁。这是维基百科上写的啊。那这个我们俩得。没事，还有几年，还有几年，咱们俩孩子这2岁不到就打球太早了吧？啊，对孩子稍微好点行吗？啊，可以。哎呦，蔡亮这假动作，好球！今天特别真的假动作。上海队第一个国内球员上双的，没错，蔡亮来到11分。
我一看、啊、判了阻挡犯规，蔡亮第四犯，这个判罚有点看不懂。你要说呢，在小丁已经站稳的情况下，蔡亮侵犯对方的圆柱体，只能这么说。本节犯规上海队已经犯满了，六分钟五犯，对方才一次犯规，这个会成为上海队后边的一个隐忧。对方打一个小个阵容，张镇钧打到四吗？对面换上泰伊劳森，要追分了，要提速了。张镇钧打四，丁彦雨航也可以打四。喂，防到了蔡亮，这一防我们看这是蔡亮缠的本事。哇，感觉来了，来了，短了，短了，这一下不冷静啊！争球，争球的球权是哪边的？看看，上海队球权，上海队球权。上海队换上孟令源，换下芦苇，阿迪重新组织，还剩八秒了，不要掩护，这是欺负对方跟不住他的脚步，篮板球，好球，加一漂亮，漂亮，十三分。丁彦雨航他虽然身体素质非常的棒，但是他有一个缺点，他的臂展不是非常的长。再看这球，蔡亮真是胳膊长啊，蔡亮跳肯定没丁彦雨航跳得高。蔡亮的臂展和身高条件在他这一代的三号位当中是很有优势的。好球，今天顶住压力，十四分。再找丁彦雨航，丁彦雨航这球呢没有能够把球放进去，上海队这边也没想到漏了这个后场篮板球，别犯规，夹击，张兆旭，劳森投进。上海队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，只要保证自己能够得分，问题不会太严重。就是一直给观众朋友说的是，就是你赢球领先的多，你那时候需要得分，但是你输你落后的话，就一定要拼防守。哇、曾文鼎啊，很克制的控制自己的封盖动作，去干扰泰伊劳森，张兆旭收到篮板球，小孟低位，张兆旭直接打了，好球，张兆旭也上双了，来到第十一分，115-99。刚才有朋友发来照片，用小丁带着毛巾的那个照片配的文字是不打了不打了啊，这意思就是什么呢，就是说对面太强啊啊。这个在有朋友在哔哩哔哩客户端看球的，有朋友这个因为我们这个现场受限于网络，我们没有办法看到那边的弹幕，有一位叫徐里 Creep 的朋友说今天那边有弹幕，说 CBA 库里被 CBA 哈登给爆了，蔡亮花身 CBA 字母哥啊。镜头对准小丁，
我们的信心需要这场胜利。孟令源，喂，有脚踢球的嫌疑，裁判呢放过了。小丁单挑蔡亮过了，张春军再传，后场前场球，张兆旭把球碰出界外，比赛还剩下8秒。好的，补防的非常的及时，但是最后还是依靠个人能力啊。这球其实这么顶补过来的时候已经是补到位了。是，这是吉莫自己的失误，上海队还是要控制失误啊。来，掌声鼓励一下，好，回来。14分的一个差距，还有4分钟的时间，上海队还是要做好自己的防守。犯规直接发球。来看，这周里这球已经防得非常的、非常的棒了。28分了，命中率不是相当的高，24投10中。今天丁宇航一个人没有能够跑赢上海队的所有国内球员全队啊，当然这个比呢本来就不公平。蔡亮，怎么点意思呢？节奏慢一点。张春军，张春军速度上面跟不住吉莫尔。嚯，郑文鼎，哇吼，大宝贝，这球选择够难的，不是艰难球不打。郑文鼎一直有这个气质啊。这段时间上海队的犯规太频繁了，犯规太多了，其实让对方用的这一次进攻对方才用了4秒，是就有发球机会。曾文鼎今天得分是2分，上海队上场的10名国内球员现在除了卢伟之外呢，其他队员还有罗汉琛之外，其他队员都得分了。劳森地方不错，劳森今天7个助攻的背后也有不少的失误，2罚中1。上强度啊，对，这球你赶紧得，其他队员呢得拉开位置，行吧，好，破了对方这全场防守了，他进攻时间呢也只剩下10秒，行吧，哦，这是找着贾诚去的，侧身，我觉得起步之前还是想往两个人中间的这个缝隙去去穿过去。13分的一个差距，全场比赛有3分钟不到的时间。弗雷戴特第一罚罚中，好的，今天弗雷戴特已经拿下了43分，43分，10个助攻，8个篮板，还差2个篮板到3双。哎，还差1个篮板，9个篮板，天哪，这篮球真往吉莫手上掉。对，上海队的进攻呢好像不是很明确，就是打吉莫，哎，劳森，哎，犯规了，
再回表到14。金宝，罗森，现在作为山东队来说，需要尽快的得分。是。而上海队压时间没有问题啊，24秒走完，尽量把自己的进攻时间用得充分一些。119-104，避免让对方轻松得分。再聊，跳着跳着已经跳到了跳到界外，跳到界外去了啊！金博士觉得呢，我们几乎快防成一个5秒了啊！你给我来一个这个。小丁，别犯规，这球别犯规，对，照着他。哟，这篮球从贾诚的手上把这篮球抢到，蔡亮非常聪明的拍了一个，这样的话这一攻对方不中的话，胜利基本就是拿在手里了。是打张辉，吉姆尔来感觉了，2+1，45分。阿尔弗雷戴特上一场比赛对第四节吉姆尔被放在板凳上面，估计心里面是有情绪的，今天吉姆尔证明自己，现场放弃了无疑是托文斯。这是本赛季第一次放这首歌。122-104，那打到这样呢，这比赛分出胜负。佩罗森，吉姆尔还缺一个篮球，吉姆尔很注意在保护这篮球，但是对方这球投进了，还有两次机会。张少旭，好球，曾文鼎再来一个助攻，镜头对准翟毅。今天唯一可惜的是翟毅其实配得上更多机会，但是呢刚好蔡亮今天状态非常好，教练没有用啊。上海队今天得到了124分啊，出界，这样的话又多了一次抢篮板的机会。你这是什么心态？你是威斯布鲁克球迷对吗？啊，你威少球迷。小丁，哦，小丁的脚步的变化真是多啊！犯规了，推人犯规，吉姆尔直接上罚球线，这还要冲50分呢。我们看山东队这个犯规表呢，在我们现场看，这个一片黄色。今天这场比赛打得稀碎无比，双方全是犯规。山东队队中有4人3犯，2人4犯，1人5犯。上海队这边2人5犯，2人4犯，1人3犯。这比赛各自都在互爆的边缘。48分，48分，10助攻，9篮板。两个外援现在目前为止加起来一共得了85分。嗯。但今天国内球员得40多分，我觉得也可以啊。非常棒。张兆旭抢掉了吉姆尔的篮球，但是张兆旭身边有人，这球我觉得别考虑这些有的没的啊。开玩笑，其实他吉姆尔也不知道自己抢过，吉姆尔根本不知道。你不是美国，现场有个大屏，你出了现在篮板几个，犯规几个啊？这攻还得打掉，因为进攻时间少于比赛时间。50，还有50分，
五十分来了。这样的话，山东队应该是不会攻了。不攻了，小丁。比赛分出了胜负，128-111，上海队在自己的主场终于避免了连败。对，终于拿下了一场有含金量的比赛。今年我们的主场在上一场败给辽宁，在前边连续的败给浙江城中银行和南京同曦之后，终于获得了胜利。希望能够把这个胜利保持下去。上海队的计划中甜蜜，但事实上很苦涩的连续三个主场就此结束了。接下来我们将会迎来连续的两个客场，希望上海队会有好的运气。好的，今天在评论席的部分呢，我和徐勇就先陪大家聊到这儿，谢谢徐勇，谢谢大家。接下来在场内会有教练员的采访，在演播室会有我们同事的点评。After two wins in a row on the road, we lost here. After our 13 wins, we lost the game, you know. 这个前面经历两个客场赢球之后，今天我们在上海输了，包括球队在前面应该说赢下13个比赛，但是今天我们做的不好。We like a team, didn't react well in first half, you know, and concentration was down, you know, and we couldn't follow.Many things will happen on the court. 这个包括今天我们整体上没有做好这个应变的准备，是吧？尤其是上半时的时候，大家我们在这个执行上做的不好啊。包括后来的话，应该说丢分太多，之后一直保持一个压力，然后最后没有赢下这个比赛。From last seven games, Shanghai lost six. I don't know, maybe it was the reason. But we tried everything to prepare players for this game. We knew that it's gonna be dangerous, you know.上海呢，过去七场球应该说还是输了六场，但是我们知道今天上海可以要反扑，我们赛线做了很细致的布置，但是今天我们打得不好。大家准备得非常非常好，然后在防守端我们也做得非常棒。那接下来呢，可能我们就会延续这种一种势头，争取就是说把我们这个包括在进攻方面，串联的现在也不错，有两位新人也旧将吧，孟令源也回归，对于掌控这种节奏上面还是非常好的。所以说，希望接下来我们比赛认认真真吧，准备下一场，打好每一场比赛。酣畅淋漓的一场比赛。